而且那个范例一乘法公式，你应该可以自己来吧？他那个题目没什么观念哦，就整个打开去做整理，答对率还挺高的，72%。我们来看一下下面那个例题二，下面那个例题二，同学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哦。他说，已知实系数多项方程式哈，来，你把实系数三个字画起来。好 ，OK， 实系数，它的系数都是实数哈。好，实系数多项方程式长什么样子呢？三次的哈 ，x 的三次方，然后加上 a 倍的 x 平方，再加上 b 倍的 x， 再加上8等于零哈。然后他跟你说，它的三个根长得一样，所以你把三根相同。三次方程式一定有三个根哦，一定有三个根。对吧？好，而且同学应该都知道，因为它本身是实系数的关系。你告诉我，它是实系数的情况底下，它的三个根的情况可能是什么情况？可能三个根都什么根？都是实根啊，对不对？它题目有讲实系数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前提哦。系数都是实数，对不对？来，你刚才有没有把它画起来？系数都是实数的话，同学你看到一个三次方程式，你应该知道它的根的分布情况有两种。第一种是三个根都是什么根？对，没错，我没有听错，没错吧？三个根都十根啊，来写上去，三个根都十根哦。然后再来，同学我问你，另外一个情况是什么？另外一个情况是什么？一个十根，然后什么根？两个虚根。另外一个情况是一十根，两虚根。来，跟着我一起写哦，一十根。然后两个什么根？虚根。你知道为什么会是一实根两虚根吗？因为在实系数的前提底下，虚根会怎么样？虚根会成对出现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三次方程式，它要嘛三个实根，要不然就一个实根两个虚根哦。那现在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哦，它现在跟你说，它三个根哦都长得相同，对不对？三个根都一样。那既然三个根都一样的话，请问你有没有可能是一个实根两个虚根？不可能，有虚根就是有 i 的那个嘛，所以这个题目你应该知道，他讲说三个根都相同，他指的那一个根其实根本就是什么根？根本就是实根哦。他其实题目给的条件已经够充分了哦，他在告诉你他的三个根相同，但是他的那个三个相同的根其实是一个实根，所以这个题目你在解的时候你就这样解啊，来 solution， 你就设那个相同的根嘛。这个根我们称为叫三重根，那三个根长得一样。假设这个三重根，你们喜欢用什么代号？算了，用 K 好了。假设这个三重根叫做 K， 可以吗？而且这个 K 显然是一个什么数？显然是一个实数哦，它是实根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那我想这个题目其实没什么，这个题目的意思就是说 ，x 的三次方加上 a 倍的 x 平方，再加上 bx， 对，再加上8。同学他如果有一个根叫做 k， 就代表这个多项式它会有个一次因式叫做谁？叫做 s 减 k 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令 x 等于 k 带进去，是不是会等于零？对吧？所以它有一个根叫做 k 的话，它就会有个一次因式叫 s 减 k。啊，现在他跟你讲，它三个根长得一模一样哦，所以它的这样子的 s 减 k 的一次因式应该会有几个？有三个啊，所以它就是 s 减 k 的几次方？三次方。这个题目就这么简单，对不对？就这样子而已。然后接下来你只要把这边把它蹦开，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，等号的左右两边去比较系数，就可以把这个题目要问什么？它要问 b， 就可以算出来了。所以这个题目就某方面来讲，它也是在考那个什么，那个单元叫什么？乘法公式嘛，就 s 减 k 的三次方，你会不会把它打开？那打开这个东西很简单啊，来，我打开给你看。来 ，s 减 k 的三次方打开叫做 x 的三次方。那如果选两个 s 搭配一个负 k， 然后这种情况有三种，会减掉三倍的什么 k x 平方，对吧？那如果选一个 s 搭配两个负 k， 这种情况一样有三种，这个叫做什么？这边会变成加上三倍的 k 平方 x， 然后最后如果三个都选负 k，
负 k 的三次方哈，所以这边就变成负 k 三次方。哎，我没有写错吧？要检查一下，我不小心会写错。对，三方一三三一哦，你要三倍的 k s 平方加上三倍 k 平方的是 k 三方。哎，没错嘛哈。所以我们现在来比较系数好不好？比较系数很简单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哎，这个 a 应该是负三 k， 这个 a 就是负三 k。好，然后同学，这个 b 是多少？ b 就是3 k 平方，这个 b 就是三倍的什么 k 平方 ，OK。然后这个8就是负 k 三方，这个8就是负的什么 k 三次方。来，写到这边，你有没有问题？对吧？哦，所以从这边你就发现哦 ，k 的三次方应该等于多少 ？k 的三次方。应该等于负八，所以每个同学应该都知道，这个时候 k 应该是多少？是不是应该是负二？对吧 ？k 算出来是负二嘛 ？k 的三次方是负八，所以 k 是负二。好，所以你再把它带进去 ，k 是负二。好，负二的平方是四乘三多少？十二。所以本题答案应该要选哪一个选项呢？应该要选第四个选项，你的 b 应该是十二，这样可不可以？看一下这个题目，这是101年只考数理的题目，文组的考题，这样 OK 吗？那这个题目有一个小细节，我觉得还是要跟同学再提醒一下，虽然你们是文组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要跟你点一下。所有同学看我这边哦，我问你哦 ，k 的三次方等于负八，这是一个几次的方程式？这是一个三次方程式哦。如果是理组，我就问他说：“哎，三次方程式你怎么知道 k 一定是负二？它还有另外两个根哦。三次方程式有三个根哦，所以这 k 算出来其实有三个答案哦。你怎么能够确定 k 就是负二？对不对？这个题目是问三 k 平方啊，可是你偏偏为什么叫负二？啊，另外两个根你都不理它吗？另外两个根是谁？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很奇怪？但是根据我们刚才的分析，同学你知道这个 k 根本就是一个什么数？就是一个实数，所以 k 取负二是对的。好，但是很少有学生会考虑到这么细节，你懂吗？很多学生就看到 k 的三次方是负八，所以 k 就是负二。很多人就只看到这个表面，但是其实这个问题没有那么简单，因为这个家伙是一个三次方程式。三次方程式，我跟你讲，它有三个根哦。那你在选 k 的时候，你为什么偏偏选负二？啊，其他两个根你都不理它吗？好，啊，当然你如果问我说其他两个根是谁，这个现在没有时间讲，好，这个就只是稍微跟你提一下就好。好，来，这一题就过去了，这是下面的类题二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右手边，好，我们复习的速度啊要稍微快一点啊。欸，不过你们班少一节课，下礼拜要玩火。你知道你们班下礼拜很刺激吗？下礼拜二早上第一节跟第二节都是我的课，下礼拜二有两节数学课，很刺激吧？直接翘课就好了。来啦，我们看这个第五页的第二题。哎呦，其实没关系嘛，这个高三这个大家本来就是这样子，好，这个太习惯了。来，我们看这个第五页哦，上面的那个什么东西呢？上面的那个范例二，范例二这个题目啊，它是哪一年？103年只考数理的题目。哎呦，这一题全对率很低哦，才38%而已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啊，他说三个相异实数 A、B、C， 请同学拿出你的笔，把相异实数这几个字把它画起来。哎，这三个数都不一样哦，相异实数哈 A、B、C。好，相异实数，你一定要把题目的条件看清楚。好，条件看不清楚会把估。然后这个 A、B、C 它会满足什么东西？这个 B 哦，它可以写成什么东西呢？它可以写成1/4倍的 A， 再加上什么？再加上1倍的 C。哦，它给这个条件，对不对？告诉你这是三个相异实数，然后再告诉你这个条件。如果把 A、B、C 这三个点标示在数线上，同学你把标示在数线上这几个字，这六个字画起来，那么问你下列哪些选项是正确的，对不对？同学，这个题目根本就是已经暗示的太明显了，它告诉你 B 叫做5/4A 加 C，
然后又叫你把这三个点标在竖线上，它摆明了这个题目是在考什么东西，分点公式啊，你有没有看到比例相加、分之交叉相乘，四加一是不是等于五？这一题摆明了就是在考分点公式啊，所以这个 B 同学你把它框起来，这个 B 其实它是 A 跟 C 的什么点？哎，我们高中现在学的分点公式只有一个，那个叫什么点？那个叫内分点，你懂吗？以前早期的课程哦，还有所谓的外分点，但是现在已经没有了。哦，这个 B 这个点一定在 A 跟 C 的中间。然后它这个题目也暗示的很明显哦，它叫你的画图，对不对？那画图就画图哦。来，我们来画图吧。来，这个图我画一下。哎，你跟着我一起画。B 一定在 A 跟 C 的中间的某个位置嘛，我们把它找出来哈。来，这个如果是 A， 这个如果是 C， 好。哎，同学，我问你，这个交叉相乘是要乘 A 嘛？是要乘 A， 所以这个 B 的位置应该大概在这里吧？好 ，B 应该在这里。好，哎，不对，是要乘 A， 我写错了，是要乘 A， 所以应该是这里，这个 B 的位置应该在这里。对不对？然后这两段的长度比是一比多少？一比四。来，你有看到吗？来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对啊，比例相加嘛，四加一是不是五？交叉相乘，四倍的 A 加一倍的 C， 没有错。B 的位置是不是应该在这边？但是这个题目有个小小陷阱啊。同学，我问你 ，A 一定在 C 的左边吗？不一定啊，对不对？谁知道 A 跟 C 的大小关系？他没有讲啊。A、B、C 谁大谁小？他没有讲哦。对吧？所以这个图形还有另外一种情况，请你跟着我一起画。另外一个情况是什么？另外一个情况是 C 比 A 小的时候，如果今天 C 在这里 ，A 在这里，这是不是也有可能？因为它题目只讲这是三个相异实数哦，它没有告诉你 A 跟 C 谁大谁小，它可是完全都没有错哈。所以这个时候来，这个时候我的 B 点应该在哪里呢？我的 B 点应该在这里。OK， 所以这两段的长度比是四比多少？四比一。好，比例相加、分之交叉相乘，好，没有错。来，我想我们图已经画完了，画完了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来看这个题目的选项哦。来，我们一个一个选项来分析嘿。第一个选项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 A 选项。A 选项说这个 B 一定在 A 跟 C 之间，同学对还是错？对，它是对的，请你打勾。第一个选项是对的，这个 B 啊，它一定在 A 跟 C 之间嘛？对啊，没有错啊，对不对？你根据那个分点公式把图画出来，没有错啊。这第一个选项是送你分数的嘛？好，没有问题。不管是这个图还是这个图 ，B 确实都在 A 跟 C 的之间嘛？好，来，第一个选项是对的，第二个选项，来，我们看一下。第二个选项它讲什么呢？第二个选项说 C 一定会大于 B， 请问同学 ，C 有一定比 B 大吗？不一定啊。这两个图你看，上面这个图 C 大于 B， 但是下面这个图 C 是小于 B， 所以第二个选项对还是错？错，不一定。来写上去，第二个选项不对哦。好，啊不对是因为不一定。好，是不一定哦，不是一定错，是不一定哦。好，不一定，因为你的图有两种情况，所以第二个选项错是因为它不一定。好，那第三个选项开始了，有些同学就有点看不懂哈。来，这个第三个选项我写一下。第三个选项在写什么？他说如果猪怎么样？猪如果可以写成三分之四倍的 A。再减掉三分之一倍的什么 C，OK，那么猪一定在 A、B 之间。他问你说这个猪一定在 A、B 之间，对不对？好 ，A、B 之间，问你对还是不对 ？OK， 哦。来，你想一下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当你这个题目这个选项一考出来，有人就觉得说它是不是考超过范围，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它是外分点，可是我们的课本里面根本没有谈到外分点的问题啊，所以有人说哎，你这样出是不是有超出范围，其实我跟你讲没有，这个东西你可以这样想，你就把它改写就好。什么叫做把它改写？你把这个式子把它改写成其他形式，其实你就看出它的端倪了。比如说你就把它写成三分之四倍的 A
好，跟着我写哦，三分之四倍的 a， 因为你看到这个减号你不太熟悉，对不对？我们习惯的分顶公式中间都是加，比例相加，分之交叉相乘，我们不会看到减号的，那个减号中间有减号的那个是外分顶的公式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改写，把这个负的三分之一倍的 c 把它搬过来，所以三分之四 a 它就可以写成猪再加上什么三分之一 c， 这样可以吗？哎，这样可不可以？这样写可以吧？我只是把它改写而已，因为我不喜欢看到减嘛，看到减我不知所措，我从来没有学过中间是减的，对吧？就你们啊，你们没有学过，所以你就把它搬过来，搬过来之后，你在两边同乘以四分之三，两边同乘以四分之三，你就发现这个 a 它就可以写成什么东西呢？四分之三倍的猪，再加上什么？再加上四分之一倍的 c， 这样可以吗？两边同乘四分之三，这样 OK 哦。那写成这样之后，你发现哦，好奇妙的事情就发生喽。这里就写成四分之什么三倍的猪，再加上什么一倍的 c， 对吧？就写成这样。那写成这样之后，同学，这就是你熟悉的内分点公式啊。这个 a 来，你看比例相加，分之交叉相乘，对不对？三加一是不是四？所以从这个结果里面，你应该看得出来，这个 a 应该在谁跟谁之间 ？c 跟猪之间啊。从这个推出来的结果，你马上就可以去判读说，哦，这个 a 应该在哪里？应该在 c 猪之间吗 ？c 猪之间。哎，这样可以吗？A 会在 C 柱之间，然后现在就请你回到你的图形。来，同学，我们看哦 ，A 如果要在 C 柱之间，那我问你嘛 ，A 在这里 ，C 在这里，那我问你猪在哪里？哎 ，A 在这里 ，C 在这里，所以你的猪应该在哪里？你的猪应该在这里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的猪应该在这里才合理嘛，因为从这个式子里面，我们发现 A 肯定在 C 柱之间嘛，所以是不是应该在这里？那如果搭配下面这个图的话 ，A 要在 C 猪之间，那 C 在这里 ，A 在这里，猪应该在哪里？猪是不是应该在这个地方？哎，这样讲合理吗？可以哈 ，OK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选项哦。这个题目它说你的猪一定在 A、B 之间，请问同学，猪在 A、B 之间是对还是错还是不一定？哎，猪有没有在 A、B 之间？哎，同学 ，A、B 在哪里 ？A、B 在这里啊。你看 ，AB 是指这一段，对不对 ？AB 是不是指这一段？请问同学，猪有没有可能在 AB 之间？根本不可能，这个猪根本就在 AB 线段的外面。你有看到吗？不是在这里，就是在这里，它不会落在 AB 线段之间。这个选项肯定是错的，这个选项不对，这样好不好？好。哎。这个指考题目，我们把这个选项看完了哈。第三个选项，接下来我们看第四个选项。来，第四个选项，第四个选项它的功能小，然后看一下第四个选项说 ，A 到 C 的距离是 A 到 B 的距离的五倍。来，你看一下这个图 ，A 到 C 的距离是 A 到 B 的距离的几倍？五倍，对不对？对，看上面这个图，对。那看下面这个图呢？A 到 C 的距离是 A 到 B 距离的五倍，没有错。所以不管是搭配哪一个图形，这一个选项显然都是正确的。第四个选项，请你打勾，这样 OK 吗？第四个选项是对的哦，这样好不好？这个选项其实很简单。好，刚才比较难的应该是第三个选项，还有这个第五个选项，我觉得可能也会对部分的同学造成伤害，因为有些同学他不知道这个第五个选项到底该怎么做。第五个选项我写一下，他说如果 B 的绝对值会等于，我看一下，五分之四倍的 A 的绝对值，然后再加上五分之一倍的 C 的绝对值。好，他说如果满足这个条件的话，那么则能不能推得以下的结果？什么结果呢？A 乘 B 乘 C 大于，可以还是不可以？好 ，OK。来，同学，你觉得这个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来，舌头靠这边，
这个我在我自己班上讲的时候啊，我们班哦，马上有一个同学说，老师这错。我说，哎，你好厉害哦，你看出来他是错的。他说，我马上举一个反例给你啊，这显然是错的。你知道他举的反例是什么吗？他说，来，老师，我的例子是这样。我就 A、B、C 都选多少 ？A 等于 B 等于 C，A、B、C 都选多少？负一啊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一个反例啊。你看 ，A 等于负一 ，B 等于负一 ，C 也等于负一嘛。啊，加绝对值，你看五分之四加五分之一，不是会等于一吗？对啊，没有错。这个例子是不是带进去之后，这个等号会成立？但是三个负一乘起来，负的乘负的乘负的，应该会小于零，对不对？而且我问你哦，它这个反例有没有问题？这个反例当然不对啊，他这个反例举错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这个反例不好，这个反例不对，这个选项是真的错。来，这个最后一个选项它是真的错，这个选项不对，但是他这个反例也不对。你告诉我为什么他的反例不对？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为什么不能这样举？因为题目一开始就讲 A、B、C 是什么相异的实数啊，他们跟你讲 A、B、C 三个数字都不一样。相异的实数，你在举反例的时候，你怎么可以让 A、B、C 都长同一个样子？不可以嘛？这是一个错的反例，你懂吗？不可以举这个例子。好，你可不可以举一个比较正常的反例给我？哎，给你十秒钟，你想一下，你可以举一个正常的反例给我？这反例应该蛮容易看得出来的啊。比如说，哎，我要让这个东西不要大于零，对不对？来，你猜我会怎么想哦？不要大于零哦，其实我会想说，三个相乘如果不要大于零的话，只要让它等于零，是不是就破功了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要去造这个反例。如果是我会让 A， 比如说让 A 是谁？让 A 是零，然后你要让它等号成立嘛。然后这个 B 我就让它是多少？比如说让它是一 ，RC 就是多少 ？C 就是五。哎，这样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对不对 ？A 等于零嘛 ，RB 等于一 ，C 等于五。哎，这个等号会成立哦。对吧？然后你把这三个相乘会等于零，没有大于零啊，所以这是不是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反例？听到吗？好，所以我想这个选项肯定是错的。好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我们把这一题讲完了哈。来，范例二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哎，那我问你哦，下面那个范例四你们班有没有讲过？赶快回答我。下面那个范例式啊，那个类题式啊，有没有讲过？有还是没有？有吗？没有，没有。那我来讲一下，我讲一下它其中一个选项就好。请看到那个第五页，下面的那个类题式。哎呦，对不起，第五页哈，下面的类题式哈。OK。哎，你们现在有没有开始倒数学测几天呢？哎，现在倒数学测到底是剩几天？你们有在数？174。174哦，哇，好刺激哦，哇塞。A 小于 B， 好，下列哪些大小关系必定成立？来，我们看一个选项就好，我没有时间每个选项都讲，但是我讲一个具有代表性的就好。来，三分之什么 ？A 加 B。是不是一定会小于二分之什么 a 加 b？OK， 来，同学，我现在请教你一个问题啊，这个 A 选项对还是不对？在 a 小于 b 的情况底下，这个 A 选项他说这个大小关系必定成立，你觉得这个 A 选项能不能选？可不可以？哎，如果你用很多学生常用的那一招啊，你知道很多学生最常用的那一招就是把 A 跟 B 怎么样带数字，对不对？比如说 A 带零 ，B 带多少 ？B 带一的话，同学你告诉我，这个家伙是谁？这是三分之一哦。啊，这个家伙是谁？这个家伙是二分之一哦。那很多学生用带数字的方法，他会想说，哦，这个 A 选项应该是对的，他就打 O。可是我跟你讲过，带数字这个方法其实它有潜在的风险。它的风险在哪里？我跟你讲，这一题带数字就不对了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它的风险就是，当这个东西它没有固定的一个位置的时候，
基本上你代数字就会出状况。你说老师怎么会没有固定的位置呢？相加除以二，这不是刚好是终点吗？对不对？在 AB 的那个线段的终点嘛，这个位置不是固定的吗？可是同学，你看这个三分之 A 加 B， 我问你，它有没有满足比例相加分之交叉相乘？一加一有没有等于三？当然没有。所以我跟你讲哦，这个三分之 A 加 B 它的位置不是固定的。所以我这边跟同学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来，你把它写上去。像这种题目啊，它是不能用代数字或者用分点公式来做，它是没有办法的，因为这个三分之 A 加 B 它在数线上可以说是没有固定的位置，好，它没有那个确定的位置。来，你把它写上去，好，我就简单这样讲就好，好，因为它不满足分点公式嘛，它无确定的位置，好，它的位置会随着这个 A 跟 B 的那个数字哦，去改变它在那个线段上的那个相对的那个位置哈，它无确定的位置哈，这样讲不知道你听不听得懂，我尽量不要文组不要讲的太多，无确定的位置，所以这一题不能用代数字的方法，好，你要注意哦，好，跟我们之前那个分点公式是不一样的，好，有的可以代数字，有的不行，像这个就不可以。那你说老师不能带数字啊，也没有办法画图，三分之 A 加 B 你怎么画图？你怎么知道它在哪里？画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带数字也不行，画图也不行，那我怎么比较两个大小关系？很简单，我告诉你，你把这两个怎么样拿来相减就好了，比较它们大小关系，你就减减看嘛，你就把这个二分之 A 加 B 来减掉什么东西，来减掉三分之什么 A 加 B， 那就减减看啊，哎，这样听懂吗？好，就相减，相减我们就通分。来，所有同学请看我这边，通分之后分母是多少？分母是六，哎，可以哈，分母是六。然后这边三 a 加三 b 减掉二 a 再减二 b， 所以上面会变成 a 怎么样？变成 a 加 b。哦，そうですか，对不对？哎，我这样写会不会太快？你告诉我这样会不会太快了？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好，好，那现在同学问题来喽。请问你，六分之 a 加 b， 你有没有办法保证它一定是正的或一定是负的？它的前提是什么？它的前提是 a 小于 b。我跟你讲，有没有可能我去设计那个 a 跟 b， 让这个六分之 a 加 b 是正的？有可能哦。比如说当 a 是正 ，b 也是正的时候，比如说 b 取三 ，a 取二，同学带进去是不是就是正的？你听懂我意思吗？但是有没有可能这个东西是负的？有可能啊，比如说 A 是负 100，B 是 2， 你听懂吗？它如果负的很多，然后这个东西，比如说这个很小的正数，这个东西是不是就会小于零？换句话讲，这个六分之 A 加 B 根本就是可能大于零，也可能小于零，这两个东西没有确定的大小关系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所以这一个选项能不能选？它不能选，它是错的，请你打叉，这样好不好？这一个选项不能选，好。其他的选项都是类似的想法，好，你就一题一题去做就好。来，这个东西不一定为正，哈，好，这个东西来写一下，它不一定为正。OK， 来，这样讲有了解吗？搞不懂我在讲什么。可以哈，好，来，那我们这一页就看到这边咯，第五页就看到这里咯，好，来，请你翻到后面来，那翻到后面来哦，其实我想先来回答一个你们班上同学问的问题哦，你先翻到那个第八页，反正这一题迟早要讲，我今天先来讲哦，来，你们班哦，我先跳到后面来，先讲这一题，请翻到第八页，我们来讲哪一题呢？类题十一。因为这一题有同学问，所以你们班我就先讲哈。这个题目是个很好的问题，这是哪一年学测呢？九一年学测的一个题目，答对率 68%， 看起来好像还好。不过我个人是蛮喜欢这个题目，这个题目给他几个赞，给他三个赞好了，因为我觉得这题目设计的还不错，这题目设计的还不错。这个题目我很仔细的跟你讲一遍，因为我同学问哈，这个题目他说实数 ABC 满足底下几个条件，第一个条件 A 乘 B 乘 C 怎么样大于零，哦，第二个条件 A 乘 B 再加上 B 乘 C 再加上 C 乘 A 怎么样小于零，
两两相乘再相加小于第三个条件 ，a 加 b 加 c， 哦，加起来怎么样？大于零。最后一个条件 ，a 怎么样？大于 b。